全台湾有37个死刑犯，主张死刑是剥削人性尊严、侵害生命权，而且违反比例原则，申请大法官解释。也若昨昏宪法法庭有召开严肃辩论，法务部这边是表示，咱国内判死刑是真谨慎，所以是主张讲这是下宪法的。严格申请方这边是认为讲，任何人拢无抬死别人的权利，主张应该用替代方案来取代死刑。法务部官员几落十个律师大阵出现，因为全台湾37个死刑犯申请释宪，主张死刑剥夺人性的尊严、侵害生命权、违反比例原则。双方伫宪法法庭直接对峙，大法官有三人回避审理，包含尤碧雄、蔡经敦、蔡彩晶，由12个大法官决定死刑释宪结果。如果刑法是以受罚者的行为连结，正是这种自我行为的刑法责任承担，显示出国家既保障人性尊严，给予个人自主性以及自我决定、自我负责的尊重。法律不许被害人报复，宪法也不该容许政府以硬报之名行报复之实，请不要将死刑冒充被害人的赔偿。关键一大争议点，死刑做法定刑，敢有违反宪法？申请方是主张死刑的合作效果无法度确认，暂靠硬报才是真正目的。不过人人平等，任何人都无高权会当害死别人。法务部表示，宪政特殊肯定死刑制度，生命权保障并不是绝对。搁再讲，咱国的审判真严，搁有特别天数来保障。今天申请人方可能会说，不要用死刑，可以用终身监禁的方式来替代死刑。那终身监禁这件事情，下次会不会变成又申请违宪，说这个是酷刑，说这个是比死刑更不合人道的残虐的刑罚？多年来所谓的多数反对废死是过于简单的说法，因为这种民调都是在问一个不存在的假问题：人民接受无条件的废死吗？但是我们今天在宪法上问的是，是否存在替代死刑的措施？死刑是不是构成酷刑？申请方持肯定立场，认为应该找出替代死刑措施，终结一步再步。法务部是主张当面以语助共识，有合理适合的替代方案，才当检讨死刑的准备。双方一句来一句去，大法官也提出问题。大法官呐、曾经很明白的，跟民意不同而做出同性婚的解释。通奸除罪的解释，为什么法务部在死刑这个案例上一直诉诸民意呀？希望宪法法庭要让步。那对法务部提问，大法官马向申请方问问题，亲像电视一问随机杀人案，在罪证确认无误判的情况下，敢认为死刑无危险？双方在法庭论证规工，对死刑的准备激烈攻防。记者综合报道。